开始了吗？好。哇，今天台中超级热哎，南部有没有南部的车友？有南部的车友的话，应该又更炎热了。哇，现在34、35度。那我是 KT 的经理，我们又见面哈。记得上个礼拜我也忘记礼拜几了，才刚开个直播，有跟各位来做分享。那隔了几天，还是一样的车款哈 ，Corolla Cross。那这一台车的车主啊，经理有看到一样东西，它改装的非常的漂亮，这一颗铝圈，经理自己也非常的喜欢。这个是算是现在有的欧系车哈，它有一个叫夜色版哦，就是像有大包哦，或者是水箱护罩 ，Golf 也有，还有宾士的话也有夜色版，然后夜色版的铝圈呢、啊，也都会把它烤成亮黑色或者是加银边之类的啊。这个铝圈它是整个都是亮黑的，好、哦、配上黑色的车身啊，整体搭配起来。非常的霸气，非常的好看。好，那这个铝圈是19寸的哈，原厂的话应该是18的吧？啊，这个已经有升级19寸了。那上一部影片当中，经理刚好有提到两个重点，第一个，这台车后座的乘客很容易会晕车；第二个，有两个方向的改法可以来改善后座晕车跟。过弯时候的车身的侧倾幅度，第一个，我们改装啊，经理都会从接触地面的第一样零件来改起，从地面改到上面哈、啊、有的可能比较视觉系的车友可能会改个大包之类的。那如果啊，希望车子操控性上更稳定，更安全，会建议啦，从地面上的第一样零件先开始改起。那接触地面的第一样零件。当然是这个轮胎嘛哈。那轮胎的话，原厂的啊，18也好，17也好，这一个叫扁平比，啊，这个的厚度叫扁平比。像这个19寸的扁平比，25/45/19/45指的是它25的胎面宽度，225mm 的45%，就指的就是这个的厚度，哦，所以这个的扁平比啊。已经比18寸的还要来薄很多了，比较薄哦，它薄哦，那比较薄的话，过弯时候的变形度啊，它就会好很多了。如果车友听不太懂经理在讲什么的话，我们可以把轮胎着地之后啊，人从车子的侧面往车身推，那你推动的时候，或者是请一个车友或朋友来帮你忙，你推动的时候啊。可以把眼睛的视线注意看看在轮胎的这个扁平比的地方，如果我们一旦推动之后啊，它轮胎的胎壁就好像是一个弹簧，它会不断的压缩压缩，好，那这个压缩感也会影响到车里面城市的一个晃动的感觉，所以扁平比的厚度对操控的影响非常非常的大。好，那第一样零件改好了之后，第二个就是避震器。那这台车的避震器啊，其实原厂的底盘已经算是 TNGA 的改良的版本，所以它的后面的一个设计哈，虽然啊不是像 Artist 的多连杆哦，不是像 RAV4 的多连杆，但是它的后座呢是维持一个比较简易的拖曳臂的形式哈。那拖曳臂的形式的话，当然有它的好处在啦，维修成本低廉哈，然后它的零件结构简单，零件比较少，当然需要后续保养维修的费用会比较低廉一点点。那它的后面避震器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，上个星期的影片当中经理有讲过了，现在避震器拆下来，我们来特别了解一下这个角度。你从这边拍过来，我们车子的侧面在这里，一般呢、啊、后面拖曳臂的避震器通常是这个角度，它是垂直的，跟车身成垂直的。但是 Corolla Cross 为了让操控性更好一点点，避震器的回馈感会比较直接一点点，所以它的避震器摆臂是斜的，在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斜角的。那这个角度的话，它没有像其他的车款有的是摆在内侧的湿壁里面，所以它的行程这个作动的行程会比较短。那
Corolla Cross 摆在门外侧的，所以它的坐动行程啊非常的长啊，非常的长有好处，好处就是它的舒适感会比较好一点点，所以 KT 的行程啊做到177mm， 大概业内里面算蛮长了，所以后方的弹簧啊我们做了230场，然后大概打到3.8到4公斤左右。那这台车上部影片也有讲过了，这台车的后弹簧选择啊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依据。后弹簧如果啊搭配的是直卷弹簧，那这台车可能也不太需要再去试乘了。如果啊有品牌后面的弹簧是搭配直卷弹簧的话，经理啊跟各位来做保证，那样的设定绝对后面的话会非常的弹跳，会非常的偏向性能化，要操控一定 OK， 可是要兼顾到舒适度的话可能就比较没有办法。但是各位了解到这台车毕竟它的本质是休旅车，如果我们把它做得太运动化的话，那就失去休旅车应该要有的一个本质的，不是 KT 没有办法做到那么样的一个性能化，但这台车的话我们绝大部分的车主还是比较需要的一个是舒适度了，所以改了 KT 之后舒适度还兼备的不错，可是操控性的话也会变得更好。那为什么操控性会变好？因为弹簧的磅数变高，这个叫阻尼，叫 damping， 它的阻尼齿啊原厂很舒适很软，改了 KT 之后做了适当的一个提升，这个的阻尼啊 KT 有阻尼测试机哈，KT 有阻尼测试机哦，这个阻尼测试机算是做避震器的厂商啊一定要有的一个设备了哈。至于其他厂商有没有的话，经理就不知道了。那这个阻尼的话，我们如果啊把这个原厂的阻尼值，这个下压跟上拉 T 值跟 C 值啊拉到阻尼机测试的话，就等同是 KT 调到最软的一个幅度，所以这个阻尼的话 KT 调到最硬的话大概会比原厂硬大概 35% 左右。好，那这个弹簧是后方的弹簧，后方的弹簧啊它的公斤数比较低，它预载的幅度比较多一点点，所以它的舒适度会比较好。那它载重之后，什么叫载重？就是好，我们后座了，做了3个成人200公斤，那200公斤它会下压的幅度啊，因为弹簧比较软嘛，所以它会下沉的幅度会比较多一点点。那改了 KT 之后，弹簧的公斤数比较高，侧倾幅度因为撑度变够了，所以侧倾的倾斜幅度就变少了。如果后座坐满3个人200公斤的时候，下沉的幅度也会因为弹簧的关系下沉的幅度变得比较少一点点，所以这个是改装之后衍生出来的比较好的一个结果。好，那高低高低啊，车身要高要低 KT 是可以调整的，那要软要硬的话也能调整，软硬的话可以从一个地方来做调整，后方的话是在这里，从这个地方。那一般软硬度的调整，我们从由上往下的话，顺时针是变硬，逆时针变软，可是这个设计啊 KT 为了让 Corolla Cross 的车主更好来做调整，所以我们把它设计在下方。那下方的话等同是要颠倒过来看，往顺时针旋转是变硬，往逆时针的话就变软，所以调整的方向是一样的，可是因为它颠倒了正差倒桩之后，所以顺时针由下往上看是顺时针一样是变硬，所以这个调整的方式是在这个地方。那有一个重点，如果啊不是车友是技师的话请注意一下，因为其他的话没有什么特别的，对技师来说啦没有特别的重点，可是有一个重点是技师在安装的时候要特别注意的，就是这一条的后弹簧啊千万不能像原厂一样压缩过度了。这个后弹簧我们设定值是压缩大概3到5毫米左右就刚刚好了，这个是整台车最重要的安装据点。那前面的避震器的话上部影片其实介绍的比较详细，所以我就简单带过，这个是前面的上座， KT 的话有副上座，上座这些零件啊都不需要再拆下来，对技师来说也相当的方便。如果这个上座要拆来沿用也不是坏事，
毕竟这个车都还很新，上座的话要坏掉也不太可能。可是要沿用原厂上座的话，它的上座有可能轴心有特殊的角度，有可能沿用的顺序零件啊有一定的程序，有可能预载时有一定的数据，所以如果技师没有安装好的话，可能会有异音，产品寿命会缩短之类的。那 KT 的话不用担心，我们前面的弹簧上座全部都已经安装好了。好，那前方的话大概是这一条弹簧还是比较值得介绍吧。这个是200x7公斤，一样是一个灯笼状的弹簧，不是做直卷式的。直卷式的话好处是撑度比较好，可是它上下弹簧一样有行程。如果我们是直卷弹簧跟这种灯笼状弹簧大圈径的来做比较的话，这种的弹簧它往下压回弹的力道啊，有一部分往两旁释放，所以会比较舒适。那上下作动的行程也会比直卷弹簧多出35%，所以这个弹簧的话会比较舒适一点点。那像油管固定架、ABS 感应线，还有这个是离载串的固定点，这些全部都是跟原厂一样的。没有车有问题的。好，那这个上方的话它有一个饰板，所以这台车要拆装上座的部分的话，需要把这个雨刷连杆还有这个饰板稍微打开之后，才有办法调整到跟拆装到这个避震器的上部。那这台车我们目前呢很抱歉已经卖到有零件缺货了，所以供不应求。今天是7月12号，大概还要再缺货大概3个礼拜左右才有办法供应这一台车。那如果啦有想要先了解看看乘坐的感觉，或者是有经理刚刚没有介绍到的地方，都欢迎跟我们 KT 的小编联络。好，以上是今天的 Corolla Cross 的直播分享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